我说杀猪就杀猪，手法还得看我刀，一刀下去猪不好。眼前这女子是现世女总裁，竟意外穿越成古代女屠夫身上，父命难违，嫁于穷书生，却被嫌弃身份低贱，一直未能圆房。收养3子，因宠溺过度，备受不敬，遭其中1子放猪撞伤致死。娘，她怎么还没有醒过来啊？死了最好，有这样的娘，简直是我们的耻辱。可是她会赚钱，能干活啊，咱们不能这么对她。三娘听到后，心中莫名觉得宽慰，好在还有懂事儿的。咱们还小，我和大哥都要读书启蒙，花费巨大，等哄着他供养咱们长大，是生是死都无所谓了。你们太草率了。这要忍到什么时候？每次村里的小姐们都嘲笑我一身猪屎味，我都没脸出门，将来怎么说好婆家？等父亲中了举人，你还愁没有好亲是吗？也是，到时候让父亲休了她，她一个农家女怎么配做举人娘子？3个孩子继续有的没的说道着，而这些话全部被三娘给听了进去。哼，3个小崽子，看我如何对付你们！老娘连空间都随我穿越至此，真以为我还需要依赖你们给我养老吗？阿娘，你醒了，你没事吧？怎么，你不想我醒来啊？没有，阿娘，我太想你醒来了。阿娘，你吓死我了！你现在还疼不疼啊？我给你吹吹呀，吹吹就不疼了。呵呵，一派天真如沐。若不是听到他们的话，我差点就信了他们的孝顺。担心阿娘，那怎么没见你们去请大夫来？江鱼还没想出借口，一个书生走了进来，这人就是三娘的便宜夫君江辰。此时他看着三娘的眼神带着压不住的厌恶。你杵在那儿做什么？夫君回来了都不说应一下，交给你的礼数都喂狗了吗？江辰简直是多看一眼，这个媳妇都要吐出来了。这样的日子他一天都不想忍。你发什么呆呢？没听到我说话吗？听到也狗狂吠了，不用这么大声。江辰瞪大眼睛，不敢相信三娘敢这么跟他说话。你这次回来又是带了多少银钱给我养家呢？你确定你跟我要银子？不然呢？嫁汉穿衣吃饭，你让我迎接你这个一家之主，我的夫君大人，你不给银子养家，就靠一张脸啊？没错，人家还真是靠脸呢。原主就稀罕他的脸，看一眼都能乐呵半天，半扇子猪肉都能扛着跑10公里。我还要读书科举，暂时没有时间赚钱。那就别摆大爷的谱儿，没银子还想人伺候你，洗洗睡吧，梦里什么都有。三娘说完不理他呆滞的脸，转身盯着3个孩子。江寻、江克，你俩去扫院子，江宇你去刷锅烧水，我要洗澡。3个孩子愣住了，这是他们会吃饭以来第一次听到原来活着还需要干家务。是三娘，你太过分了，竟然让孩子们干活，他们还那么小，你好狠的心呐！三娘熟悉了原主的记忆，对这个时代也有了解，5岁的孩子都会打猪草，踩着凳子烧饭做家务了。我要是狠心，他们还不知道在哪儿做乞丐呢。你是不是读书读傻了？去村子里看看，这么大的孩子谁不干活？我告诉你们3个小崽子，今儿敢做不好，都别想吃饭。好的，阿娘，我们立刻就去干活，你们别再吵架了。就在此时，门口出现一个妙龄少女。江哥哥，听说你回来了，我家做了野菜馅的饼子，我给你们送点来尝尝。雪清姐姐，我阿娘让我们干活呢，我都得烧水伺候她洗澡，要不然没饭吃的。沈氏，你怎么能苛待孩子呢？虽然孩子不是你亲生的，可是你收养了他们就要负责呀。你虐待孩子也不怕遭报应。林雪清一副大义凛然的正义嘴脸，好像沈三娘真的是十恶不赦的大恶人。这么一喊，村里八卦队的婶子都跑了过来。哎呦，沈氏，这就是你的不是了，怎么能虐待孩子呢？就是啊，就算你生不出来，也别拿孩子撒气啊！不知道疼孩子的女人啊，小心遭报应，一辈子都生不出来。原主的名声可以说是声名狼藉，人憎鬼厌了，都是这些婶子们的功劳。我要是对孩子不好，他们气色能这么好吗？还有衣裳都是新的，没有一个补丁。要说让孩子干活，我承认，2男孩子打扫院子，于姐儿烧点水。敢问婶子们，你们家孩子不做这些吗？要是这都算得上是虐待，那么大家都一样，也别来指责我了。谁知道你是不是面子功夫，背地里打骂孩子？孙婶儿，你可以脱了他们的衣裳检查。我敢发誓，我要是打了孩子，让我夫君不得好死，天打五雷轰，八无葬身之地。你发誓干嘛拿江哥哥来应验啊？你也太恶毒了，自己夫君都这么诅咒。我拿我夫君发誓，是因为在我心里，我夫君最重要啊，以夫为天，比我自己更重要。失去他，我会痛不欲生，生不如死。难道你们家不是吗？林雪清没想到沈三娘的嘴皮子变得这么利索了，她记得以前只会无能狂怒、暴躁打人的。这位林姑娘，我倒是不知道你跟我家什么亲戚啊？怎么喊我夫君哥哥呢？难道是我不够关心夫家，漏了你这门亲戚？
哪有什么亲戚，本家都不是，就是邻居。你不提我还没觉得不对。林小妮儿，你可别这么喊，让人家误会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秦哥哥呢。你们污蔑我！哎呦喂，我们谁逼着你叫了吗？还有我夫君今天刚回来，你就送东西过来，平时怎么不见得你送啊？江晨一直不敢吭声，因为三娘说的好像都是对的，根本无力去反驳。沈三娘，你给我滚出来！来者正是江晨的大嫂江彤的媳妇。江晨兄弟4个，还有2个姐姐。最让江老太太骄傲的就是培养了江晨这个读书人。相反，江老太太最懊恼的是娶了沈三娘这个母夜叉。谁家绳子没拴好，让你跑出来了？你还有脸问呢？婆婆病了你不知道啊？你也没有敲锣打鼓的满村子宣扬，我上哪儿知道去？小病就吃药，大病就收拾老宅，准备后事。你找我做什么？你什么态度？长幼尊卑都不懂，你的礼数教养呢？喂猪了，有问题吗？说的好像你有这玩意儿一样。谁家有礼数的会站在门口对主家大呼小叫的？有话说有屁放！你一个婆家嫂子，别跟我摆长辈的谱。你出息了，我不是长辈，你婆母总是吧？婆母病了，你不去看望，总得拿钱吧？给我1两银子，我给婆母看病去，不需要你伺候了。合着要钱来的，早说啊！扯七扯八的有毛病。沈三娘想想这个时代的物价，突然瞪大眼睛。什么？一斤糙米3文钱，大米8文钱，猪肉15文钱，1两银子足够一家子吃喝1年的了。我婆婆是病入膏肓了，吃人参吃灵芝嘛，你张嘴就是1两银子。江大嫂也觉得要多了，强词夺理道：“你都不用近身伺候了，多出点钱不是应该的吗？”一提这个，沈三娘可来劲儿了。近身伺候这么值钱的吗？那我也伺候着。这次我出人，我也伺候。要出钱，大家一起出。婆婆又不是只生了江这一个孩子。什么？你也伺候？我没听错吧？怎么？我不行啊！我现在就去伺候她。而另一边，江母正在背后大骂沈三娘：“我江家倒了8辈子霉，娶了这么一个丧门星啊，生不出孩子，收养几个小崽子，还不孝顺。老四啊，你可好好用功读书，等你中了举人，这婆娘咱就休了她。”江晨满心烦躁，这样的家庭，他如何安心读书？母亲，您少说2句，现在咱们家还得靠他赚钱呢，该哄就哄着点，还没过河，怎么拆桥？此刻沈三娘正好来到屋门外，听得清清楚楚。果然啊，读书人的心眼子最脏了，过了河再拆桥，真是好算计。你个直娘贼敢偷听！此人是老大家的儿子江兴。沈三娘听到后可不惯着他，走过去直接一巴掌呼了过去，把江兴都打懵了。你敢打我？你骂谁呢？有没有教养？懂不懂礼数？我是谁？你重新喊一遍。直娘贼！我说的就是你。很好，看你的嘴硬还是我的手硬。沈三娘，你敢打我儿子？反了，你反了，老娘跟你拼了！你不跟我讲规矩教养吗？当着儿的骂婶子，你们当父母的不教，我来教他做人。什么时候轮到你教训我大孙子？看把我大孙子给打的！老四，你给我打回去，狠狠教训他！婆婆，你不是病了吗？我看你这么中气十足的，可不像是生病的样子。难不成你们一家子联合起来算计我的银子？江家人听到后瞬间心虚了，江晨羞愧难当，面子上挂不住了。沈氏，你做什么呢？母亲是被你气的，你把母亲气晕了，你担待得起吗？婆婆，你坚持住，我现在就带你去看大夫。紧接着，三娘像扛猪一样扛着婆婆就跑出院子了。快去追啊！你娘那个身子骨，经不住她折腾的。李大夫，我婆婆病了，然后还晕倒了，赶紧给看看啊！不管花多少钱，一定要把她给治好。三娘脸不红气不喘，倒是江母直接吐了，脸色惨白，像是真的病了，还很严重。哎呦，怎么吐了呢？该不会是有喜了吧？婆婆你真厉害，老蚌生珠啊！此刻江家人都跟过来了，累得说不出话。哎呦，怎么这么多人啊？我就给婆婆看个病，没什么稀罕的，都散了吧，散了吧。你这是看病的吗？你这是谋杀！婆婆这么大年纪，哪儿经得住你这么折腾？怎么会呀，大嫂子，你可别冤枉人。是你们说婆婆生病严重，找我要1两银子看病呢。我寻思着支出钱不伺候也不放心啊，结果婆婆晕倒，我这脑子一猛，就想送婆婆来找大夫，哪儿错了？1两银子，可真的敢张嘴呢？就是去县城找大夫都花不了这么多呀。
你懂什么？这不是坑老四家的钱吗？我只是说你先出这么多，多退少补啊，谁不知道看病是个无底洞。别这么说，好像我是用意识的，一般看个病最多180文钱的，村里人都知道。李大夫，你错了，我婆婆必须要开好药，人参黄芪什么贵的这些都给我开上，她辛苦一辈子，养育这么多儿女，必须安享晚年了。这个男子的行为真是诡异至极，他看着自己的母亲倒卧于尘土之中，既不舍得掏出半个铜板，又幻想着他能奇迹般的康复，这不是典型的白日做梦吗？三娘，药都开好了，3天的药，一共1两令300文，拿钱吧。这么多，你这是吃的人参吗？你说的没错，里面正是有人参。三娘这时候反而揣着手不吭声了，嘲讽地看着江家人，看他们能不能当着这么多人的面坑他一个人。沈氏，家里没有余钱，不如你先垫出来可好？我手头也不宽裕啊，自从成婚，你没有往家里拿过1文钱，我的钱都是我爹给我的嫁妆，最近又收了2口猪，还欠着人家半两银子，只等杀了猪再还的，实在抱歉啊，夫君，我真的无能为力，你别生气啊。这臭婆娘，不知道我也要脸的吗？怎么能把我不赚钱的事说出来？一点不知道维护我的脸面，太不贤惠了。李大夫，要不先见着吧，我们改日送来，你看可行？我是读书人，你也知道读书人是不会骗人的。行，好好孝顺老太太，这药最好吃半个月，这只是3天的量，记得吃完来抓药接着吃，这样老太太才能长命100岁。江家人听到后脸黑如墨，3天都拿不起银子，还要吃半个月，那不是等于吃他们的命吗？是，你刚刚太过分了。我哪里过分了？给婆婆看病也是我不对了吗？你们不是要我孝顺的吗？那你也不能颠坏了母亲，你此事做的确实不对，赶紧进屋给母亲道歉。看来这个家还是容不下我，我孝顺也不对了，那我走就是了。九娘刚转身就要走，江枕的父亲说道：三娘，你先别走，你虽然粗暴了些，但我知道你也是好心，先说说医药费的事吧。随后江枕把事情的经过全说了出来，包括医药费现在还欠着的事情。就是这么多钱，你可得出钱，否则别想我们原谅你。你们让我出，合着婆婆就伤了江枕一个，你们都是石头里面蹦出来的，对吗？这么一说，江家所有人脸色都不好看了，但又无法反驳，而江晨的脸色更难看。他在想沈氏什么时候变得如此精明了？沈氏，你能嫁入我们家可是祖坟烧高香了，多孝顺婆母也是你应尽的本分，让你拿钱都是给你脸了，你别不识好歹。见过不要脸的，却没见过你们这么不要脸的。当初我嫁进来也是父母之命媒妁之言，我爹救了江晨，又陪嫁了100两银子，你们家的青砖房子都是用我的嫁妆盖起来的，这才2年就都忘了，这样的脸面你们还是留着吧，老娘我还不伺候了呢。说完，三娘就潇洒的离去。阿娘，你终于回来了，我们都饿了，什么时候吃饭啊？我想吃红烧肉、白米饭，阿娘赶紧去做饭吧。我还想吃红烧肉呢，你们爹也得给钱啊！饿了自己做饭，厨房有米，自己捡柴火。别人家孩子这么大都做家务，没道理你们不做。可是我们不会啊。不会可以学啊，谁天生就会，饿几顿自然就会了。说完，三娘便往屋里走去，再也没搭理他们了。老二，你去老宅找父亲回来；妹妹，你去隔壁找林姐姐，跟她卖惨，让她来教你做饭。为什么是我做饭？因为你是女孩子，谁家不是女人做饭？君子远庖厨，二哥是要读书的，怎么能进厨房？好吧，那我们抓紧行动起来。过了不一会，江枕和林雪清同时来到家里。沈氏，你越来越过分了，竟然不给孩子们做饭，这就是你说的要做个好后娘吗？是啊，沈姐姐，孩子这么小，怎么能让他们做饭呢？你这样村里人该怎么说你啊？孩子是我的，我怎么叫需要你来管吗？村里人谁要是觉得我做的不好，接回他们家照顾呀。倒是你，难不成想给我夫君做小的吗？这么急着登堂入室跟我学着做后娘吗？我好心帮忙，沈姐姐不领情也可就算了，怎么能污蔑我名声呢？让我怎么活？哭丧回你自己家去，别在我家哭，太晦气了。是，你不可理喻，林姑娘好心好意，你反而欺负人家，你是不是想我休了你？是，你是不是想我休了你？你想休了我，那不能够，我没有做错，凭什么要休我？只能是和离，把我家的嫁妆银子也得还回来，好事不能让你家都占尽了。休妻是犯错，和离就是双方和平分手，还回来嫁妆，自此男婚女嫁各不相干，区别很大。就你这样还想和离？哼，不可能。不可能，那就这样过呗。这么好的秀才夫君，我也舍不得呀。我也没指望第一天就能和离，以后有的是时间跟你们玩。反正我是不着急，顺便了解这个时代，想想以后自己的路。江哥哥迟早会忍不住休了他的，到时候自己的机会也就来了。
林雪清，你杵在我家院子当木桩子呢，没事儿回你家去吧。面对三娘这样的驱赶，林雪清也不好说什么，只能灰溜溜的走了。而江晨则怒目相向，但如今的三娘不在意他的目光。以后少往那家跑，想什么话？你还要不要名声啦？阿娘，你也不理解我的吗？江哥哥已经是秀才功名了，今年秋天乡试，肯定能中举人了。举人老爷什么地位，需要我跟你说吗？可是他中举也是沈氏当举人娘子啊，跟咱们也没什么关系。那若是沈氏走了，我嫁给江哥哥呢？这举人娘子的风光可就是我的，你就是举人的岳母了，咱们一家人都能跟着飞黄腾达。也是了，沈氏那坨牛粪，江家那边早就嫌弃死了。要不是看他能赚钱，早就休了他了。以后你多往那边走动走动，娘支持你。沈氏，我知道你今日因为孩子们生气，我不怪你。你怪不怪对于我来说不重要，有事快说，别磨叽。说完就出去。他们还小，做错了可以改正，还是好孩子，以后我会多加教导。你选择了收养他们，就得尽到责任，不是吗？好，我知道了。你说完可以走了，我要休息了。沈氏，我知道我对不起你，你现在心里有怨气，咱们既然是夫妻，就该携手一生。我决定了，今天晚上咱们圆房吧。好啊，夫君，来吧。我等你这句话几年了，我早已饥渴难耐了。三娘从江晨脸上看到了无数的表情变化，震惊、屈辱、愤怒、不甘、羞耻，跟调色板似的，看的那叫一个乐呵。沈氏，你怎么能如此不知羞耻？不知羞耻，这话从何说起？圆房这不是本该就要做的事情吗？我也没有偷人养汉子，跟我自己夫君的闺房之乐，怎么就不知羞呢？我还没准备好，我刚刚就是试探你的。其实你内心是嫌弃我的。刚刚你说圆房只是想哄我开心，然后再找借口拒绝于我，最后还要求我给你银子养家，让你考取功名，对吗？三娘这话直接说到江枕心里去了。我告诉你，既然吃我的花我的，就得学着伺候我，恶心也得忍着。你以为小白脸是那么好当的吗？以后休想让我给你花一文钱，给我滚！阿娘早啊，昨晚睡得好吗？当然好了，没有你们这些没良心的小崽子们气我，我自然是吃得好睡得好。有事儿吗？阿娘，家里没有粮食，也没有银钱了，我们一直都关心阿娘，是阿娘不给我们机会。以前我们有不对的，阿娘尽管教导，我们一定改。倒是会说话，只是眼底的不忿和屈辱收一收，我就信了。到底只是个7岁的孩子，还藏不住自己的情绪。要钱要粮食啊！你们忘了，不只是有阿娘，还有阿爹呢。你们姓江，应该将家人养着的。去村子里问问，谁家不是男人养家糊口，往家里拿银子的？可是阿爹去县城书院读书了，不在家啊。那不是还有大伯娘和你们祖父祖母的吗？老大抿着嘴，老宅的人什么德行他最清楚了，肯定不会给他们粮食。以前还总是怂恿他们把家里的粮食搬到老宅去的。你是我们娘亲，你不该养我们的吗？现在把我们推给老宅，老宅能管我们吗？看我们被人羞辱，你就满意了？你怎么这么恶毒？不是亲娘果然不心疼。是啊，不是亲娘，确实隔着一层纱。你也知道老宅不管你们，那以前给老宅粮食的时候，怎么不想想我辛辛苦苦赚钱容易吗？你怎么会知道？我们明明做得很隐蔽呢。看吧，你们这些吃里扒外的，我不说是给你们机会，可是你们真的让我很失望。以后想吃饱饭，那就去把你们给出去的东西都给要回来，我不会再当冤大头了。这他们怎么会还？阿娘，我最乖了，我以后都听你的话，你别生气了好吗？确实乖，阿娘教你一个道理，撒娇这招呢，对在乎你的人有用，可是心凉了，不在乎你了，不管你用什么招都没用的。阿娘，我是真的听你话。还有一个道理就是做人别做墙头草，你跟你俩哥哥一条心了，现在就别来倒戈找我，叛徒是没有好下场的哟。沈氏，听说你不养活孩子们了，还逼着孩子们去老宅要东西养活你。江真可是咱们村唯一的秀才啊，你这个秀才娘子可不能做那不孝顺的事情啊。林大嫂子，你也说了是听说了，造谣可得有证据的，否则我找村长说道。林大嫂是村长家的大儿媳妇儿，家里条件好，闲得慌就要东家西家的挑事儿。村长教训她好几回了，却屡教不改。我怎么会没证据了？现在你家孩子跪在老宅门口，不给粮食不走呢，大家可都看着。这样啊？沈三娘冷笑，她的好蛋儿又给她一个大惊喜啊！这么一来，她不辞不养孩子的事情，全村都知道了。当后娘的就是心狠呢，不是亲生的果然不行啊。呵呵，你说什么就什么了。既然这样的话，我也去看看戏。
三娘对这些人生不起气来，因为智者从不跟愚者争论，只会降低自己的智商了。而另一边，江家老太太正在破口大骂。沈氏那个杀千刀的，不孝顺婆母也就算了，他竟然逼着孩子来算计老娘的粮食，他的心肝儿咋就这么黑呢？又不是亲生的，当初他非要收养，现在不给孩子吃饭，就想来讹老宅，他可真能做得出来呀！就是你们来评评理，这粮是我们应该给的吗？众人都在谴责沈氏不孝与狠毒，却忽视孩子们的感受。江克等人感到后悔，感觉自己成了旁人的笑柄，无人关心他们的痛苦。这时，大家也发现了沈氏的到来。沈氏，我们也知道你不容易，可是也不能为难孩子吧？我这也是没法子了，摔伤头后，我无法杀猪养家，无奈让孩子从老宅取回部分粮食应急。没想到，尽管我往年不断送粮送钱，婆母对孩子却如此无情，连几斤粮食都不肯借，我心寒至极。沈三娘，话可不能胡说哦！你什么时候给了老宅那么多钱？我嫁妆上100两，建这宅子也是我家出钱，婚后夫君读书和生活费都是我负担，每年至少60、70两。婆母每次生病或困难时，我都得给孝顺钱，少则10两8两，我省吃俭用，都是为了这个家。你说我给了没有？那江老太也确实太过分了。阿娘叫你们借粮，他们不借便罢，怎可下跪？你们这一跪，我心疼坏了。我就身体不适，几天没赚钱，家就如此。这世道果然谁都靠不住，还是得自己强大。几个孩子感动极了，再次落泪，这次是真的发自内心在哭。好了，乖了，都不哭了啊！来我家门口哭什么哭？老娘还没死呢！沈氏你自己要养的崽子们，别来我家添晦气。婆婆，你这么说我就得找夫君理论了。孩子们都姓江，入族谱的，你100年之后，他们也会送丧，用媳妇儿的嫁妆，花媳妇儿的钱时怎不嫌晦气？我身体不适，没赚钱，借点粮食你却这样。既然分家了，以后老宅的事别找我。三娘这么一说，江家人神色慌了慌。要是不找他要钱要东西，他们家还能吃饱饭吗？这怎么可以？该你孝顺的，你想逃避吗？我儿子可是秀才公，娶了你这样丑妇人，你可烧高香了，还想着不孝顺？你也不怕天打雷劈？秀才公也是我父亲救下来的，没有我爹当初舍命救了他，现在的秀才公坟头草都老高了。你个泼妇！我说的不对吗？夫君他饱读圣贤书，也该知道什么是知恩图报，什么是君子一诺。花着我的嫁妆盖的新房子，却没有我一间屋子，你们住着心里就舒服的吗？是你自己非要分出去的，有没有谁撵你走？哦，婆婆要这么说的话，那我可要搬回来了。咱们一家子相亲相爱，夫君想必也会很开心的。不可以，家里没有多余的房间了。那我的房间呢？我儿子江兴搬进去住了，他年纪也不小，眼看要说亲了，自然得有自己的房间。你要是搬回来的话，江兴想看媳妇儿都会有影响。给你20斤糙面，赶紧的滚开，别在这里胡闹。至少要50斤，否则没门。好，给你，真是个瘟神，看到你我感觉就要短命了，拿了就赶紧给我滚。这50斤糙面是1个月的口粮，你们省着点吃，不够就去挖野菜、熬野菜糊糊吃。阿娘，我们错了，你别不管我们好不好？阿娘，我也错了，我以后都听你的话。我现在能吃肉吗？三娘也不是真的铁石心肠，看着3个可怜兮兮的孩子们说道：知错就得改，看你们的表现。谢谢阿娘，那金儿能吃肉吗？没有，以后都没有肉吃。养家不是1个人的责任，吃肉还吃野菜，得看你们阿爹有没有拿钱回来。可是阿爹要读书啊，哪有空闲赚钱？等阿爹考中举人，阿娘就是举人娘子了，有的是好日子过。你现在何必较真呢？沈三娘刚刚有点软的心，瞬间又硬了。哼，果然小孩子这种生物骗起人来也是挺会的。如果真有那么一天，我这个被称为举人娘子的人会遭受旁人的轻视，我所有的努力和奉献反而可能成为他的累赘。别以为我不知道，男人所谓的最大幸运就是升官发财死老婆。你们太小瞧你们阿爹了，以前没有阿娘进门，他就不读书了吗？阿娘要是供养他读书，会被人笑话吃软饭的。你们阿爹那么要脸的人，可不希望别人瞧不起他。好的，阿娘，我们也会努力帮做家务的。奇怪，现在的阿娘怎么那么不好糊弄了？林姐姐，你找我们怎么了？你们阿娘真的心狠，刁难你们几个孩子，姐姐真的太心疼了。等你们阿爹回来，一定不会饶了他。林姐姐，你别这么说，阿娘没有错，是老宅他们欺负阿娘，我们家的事不劳你操心了，反正你也给不了我们粮食，我们要做家务去了。
姐姐当然想给你们粮食，可是有心无力啊。姐姐现在也没什么能力，不如你们阿娘会赚钱。江克三兄妹听了后冷哼了一声，没钱就别装大尾巴狼，别做什么好人，我们要回去了。就是没用的女人，跟我们说什么都是白费。林雪清听后心如刀割，恨自己无能为力。回到家，大嫂徐氏白了他一眼，还知道回来啊？要你管，大嫂有那个空，不如多喂喂猪，喂喂鸡呀，家里还能有点余粮。你怎么不做？还指派我这个大嫂了？家里有多少余粮也不够你吃里扒外的。姑娘家家的要点儿脸，整日往人家家里跑，也不想想人家可是有媳妇儿的。沈氏她配不上江哥哥，配不配得上人家都是名正言顺的夫妻。你别喊这么亲，你不要脸，咱们家还要脸呢。这时林母走了过来，徐氏，你又在偷懒，不做饭干嘛呢？那是你小姑子，有你当嫂子的这么说自家小姑的吗？他做得出我就能说，阿娘别怪我没提醒你，这么下去迟早要出事儿。你懂什么？江城高中能不念着咱们家雪清的好吗？难不成阿娘你想让小姑给人家做小妾？谁要做小妾了？大嫂你别胡说。哼，我都重活一世了，却对现在的困境没有一点办法。我要是会赚钱，江家几个孩子肯定跟我亲。看来我该想一下前世一些事情了，看看有什么是能赚钱的。阿娘，今日恰好是村长去县城的日子，你要去县城看阿爹对吧？可以带着我们一起去吗？你们觉得你们阿爹会希望我去看他的吗？江怡下意识地摇摇头，阿爹有多厌恶他，孩子们也是知道的。可是阿娘以前每10天都会去给阿爹送吃的，还有衣裳和钱啊！你现在不去看阿爹的话，他怎么办啊？呵呵，我可不是原主，一心惦记着心里没有自己的男人，给他送食我都嫌浪费，不如埋地里，还能多长庄稼。你爹他不是我的儿子，还得我养着的嘛，怎么办？就让他凉拌。说完三娘就走了。大哥，阿娘真的不管我们了呀？你还看不出来啊？他这是想摆脱我们，自己潇洒。那怎么办？我怎么知道？都是三妹坏的事儿，咱们没长大呢，什么都做不了，只能先这样了。大哥，你可以找林姐姐呀，让她扇扇风，点点火。对哦，那我这就去。林姐姐，今天你也要去城里吗？刚刚我们阿娘也去城了，刚好路上有个照应呢。是吗？他也进城，那是去给你们爹送钱了吗？阿娘说不去送了，爹是大人，自己要养活自己。阿娘还生气呢，不过我估计大概是说的气话。那我去看看江哥哥，沈氏真的越来越过分，连吃饭束修都不管了，要他何用？江克等人见目的已经达到，满脸笑容。林姐姐，那你路上慢点，我们三兄妹都很喜欢你。